这个小时的新闻一开始，我们首先要来关心的是《金融时报》八号披露，台湾即将跟美国、日本、菲律宾透过美国在2025年交付台湾的四架海上卫士无人机来共享即时的数据。建立共同作战图像，展现出华府推动强化协作，以应应对于中国可能犯台的情形。而我方的消息表示呢，台美之间正在积极建构共同作战图像，也就是所谓的大陆沿岸基建动态情资分享系统，预计呢会在2025年的时候完成。一旦台美共同作战图像完成的话，那么到时候日本的情资就很有可能会纳入。另外呢，社区大楼现在要注意咯，因为台湾音乐著作权及管协会上个月发函给多处的社区管委会，要求公社的卡拉 OK 室电脑伴唱机是必须要付费的，否则违法可以告侵权。结果现在引发有各个管委会都非常的恐慌。经济部的智慧财产局说，已经请该协会注意发函的字眼，但是强调的是社区当中的伴唱带唱歌属于公开演出，可以按照今年的新规定付费，以及和住宅属于公益无盈利型，正常一台每一年必须要缴费3290块钱。改装车的噪音扰民现在成为一个新的民怨了，因为桃园市的副市长苏俊斌昨天在行政院会当中提议，建议中央应该要研修法规，加强源头管理，加重罚则环境于民。好，行政院长陈建仁已经说了，他也指示秘书长李孟燕召集跨部会的研议，并且请地方政府提供意见，就需要修正的法律还有执行层面展开研讨工作。好，旺报的头版头消息报道的是中美之间近期边打边谈，两国大使更是出现了隔空喊话。中国驻美国大使谢峰已经说了，中方的对话大门始终是敞开的，但是美国不能够一边制裁一边又要求对话，如果用去风险来掩护脱钩，那么两国之间的关系只会增添更多的钉子。当务之急是要管控好台湾的问题。至于美国驻华大使伯恩斯则是批评北京政治制裁美企，美方必定会做反制。